大家好，我是陈怡玲。你们现在看到这是我写的这个机械晶片灵魂，这包括这整个基督教的原发性的灵粮，这个统计学的产生的这个机械人的问题。这里面呢，被偷取者若是弱势的发明家，就会产生这个绑架人权的事件。所以呢，我就是当初灵魂被绑架，所以我替他们发明生出了这个台式、中式、华式，还有生出了整个国家制度，然后还被中华电信绑架，所以我完全整个对外的联络还有这个求救的这个系统完全是断掉的。然后他们就是绑架你，不让你就是认识，就是对外联络。他把我所有认识的人全部都是就是让我完全没办法联络到这样子。然后呢，这里面还牵扯到我有没有给这个广告公司的钱，我有没有给广告公司钱。这里面广告公司如果他们没有收到你的贿赂的这些钱的话，他就会刻意联络这些晶片厂商进行这个居住正义的电力灵魂的投